就因为一点点音效的设计，我的这个作品就获得了第19届四川省校园影视春残奖提名。一所幼儿园能听见多少声音？擦玻璃。几年来，无论是参加釜山电影节的剪辑，还是平时的大广赛剪辑，亦或是平时的 vlog 剪辑，我都把音效设计作为重中之重，不知不觉也积累整理了一些不错的音效。下方小车呢，是我3年来一点一点积累的音效库，我也把它们分好了类，目前有9大类，分别是音效库1转场重音结束上升，音效库2短配乐，音效库3环境音，音效库4教程字幕类，音效库5常用引声，音效库6底音氛围音，音效库7电影感音效，音效库8综艺感网感，音效库9卡通儿童滑稽搞笑。9大类分别有2种形式，一种就是 Final Cut Pro 的资源库形式，用起来非常方便；另外一种，如果您是达芬奇 PR 或者剪辑专业版，也可以用文件夹的模式，都可以使用。购买的朋友保存到杜盘记得时不时看一下，因为我会不断更新这个音效库，让它保持时刻的新鲜。音效设计其实没有多难，它会让你的短片更有质感，更多的呢是要求我们平时不断的多听、多看、多设计。我的音效库呢是实体卡发货，收到后有领取方式，大家一定要用起来，让你的短片更有质感。